今仔在准备这个时，我是非常的感动。我感觉大家对书礼拜吼，甚至吼台湾人拢爱听啦，爱了解这个道理啦。咱三块来祈祷，主，阮来到你面头前，因为你对世人中国我，你咪互阮平平共款得到一种的福气。阮以后也要对世人中国我，求你的圣神来带阮入伫真理，互阮会当来了解这个真理，互阮会当得到真大的安慰。阮安尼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今日读迄个《海德堡》第22个文主入的文档吼，其实是伫这个书读圣经，我信圣神吼，圣神甲咱的正性，这个内面呐，是安怎较会要讲到这个死了对死人中国我甲圣神有关系无？咱来知影哦。耶稣对死人中国我，伫以弗所书第1章讲啥？是圣神互伊对死人中国我，了解吼？啊，以弗所第1章讲啥呢？讲上帝伊的大权能，伊怎样照着圣神，互咱对互耶稣基督对死人中国我，伊嘛要共款，要互咱对死人中国我，所以。圣神唔但是互咱定头死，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。这个新创造的人是包括以后对死人中搁活起来，定心搁活起来，而且搁得到永远的活命。所以咱的书读圣经，我信肉体搁活，我信永远的活命。这两句吼，伫这个海德堡要理问答是。这主入22日一摆就讲了，但是咱今日分做2摆，因为这内面的意思非常的丰富。但是我嘛爱承认，我若无讲这个海德堡要理问答吼，我对这个真理也无遐清楚。我读了的时候，我感觉规人得到晓悟。后来咱来讲来，咱第一分3项来讲，第一就是我信肉体搁我会互咱得到真大的安慰。咱知影孔子讲有一个名言，讲未知生焉知死。意思伊学生来问讲，咱死了安怎？孔子无爱互人问啦，伊对死足者禁忌的啦。伊就讲未知生焉知死。你这世人都还未活尔，你活未？你都对死命都无了解，你都讲个死的代志，莫头讲个543啥？孔子真惊吓，唔敢讲，了解吼？我顶个有甲因讲过啊，孔子病甲足重的时阵，伊的学生朱罗讲，朱罗请伊祈祷，孔子讲啥？苦之道久矣，我已经祈祷足久的啊，但是我得罪上天，我唔敢祈祷啦。所以孔子讲，伊知影，伊得罪上天，伊唔知影，伊得罪上天，伊唔敢祈祷。但是孔子讲，唔知影死了后这种活命，所以中国文化无讲到这部分，但是。圣经讲到这部分，会让我得到安慰。安怎讲呢？这个海德堡要理问答讲，这世人死了后，咱唔是咱台湾来讲，死刷，好死了就刷。其实台湾人的迄个众生吼，甲仪式内底吼，死了无刷啦，做头七，做二七，做3七，做7七，做8日，做对年，无刷啦，搁再3分7撇。个引起到对呢？这个引起这个新珠牌啊、公仔牌啊，一个引起到蒙厝啊，一个要去引起西方。所以台湾人吼，做死刷，死了无通刷啦。所以这死无刷，问题就是台湾人有一极大的唔茫，讲死了我后出是变怎？所以真惊吓。所以这个惊吓这个问题咧，伫咱的文化无得讲出来，但是伫圣经的启示真清楚。来，咱来看这海德堡要理问答讲啥呢？讲咱就先来讲到这个我，但是咧先讲死。咱这世人啦，结束了后，你爱知影哦，你这个人，你搁无论你是做啥物董事长，做啥物校长，做啥物长，你总是拢总爱放弃，对不对？啊！你无论你有偌好的名车啦、啊大楼啦、别庄啦、啊偌济工厂啦，你做做偌济啊？到时你这财产拢总爱放杀，对不对？关系
冥婚放杀，甚至阿某遮尔亲，囝儿遮尔亲，拢总放杀。所以死是一个足大的、足残杂的，切断了了。但是咧，伫这海底要问答讲啥？讲独独有三项，这三项咱拢要放杀。独独伫耶稣的基督内面无放，无法度，无登去。第一就是啥？就是咱虽妄死，但是咱内面已经有永远的活命。这活命是袂消灭的。哦，名分财产拢消灭了，但是活命是袂消灭的。啊，咱知影耶稣讲，人若会趁伫全世界，啊，失丧家己的性命，有啥物价值的？所以一个人若为着要救伊的性命，伊财产也拼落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咱到尾啊，咱所有断了，但是咱永远的活命袂断。啊，咱所有的关系拢断了了，但是独独甲耶稣基督的关系袂断。啊，耶稣是永远的活命，伊对世人中国话，啊，这个袂断的关系变做咱会当变做一个换新的身躯。所以这个圣经内底教示的，都含咱这个世间所经验的都倒变。这大家对死亡是非常惊吓。咱人生上最拢啥物经验，拢有人经验过，独独死无啦。对不对？迄活人毋捌死嘛，啊死人毋捌活过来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无你死我看，啊死看了袂当看，了死就无伊啊。啊，你个死个等下看卖也无可能啦。所以死咱独独无经验，啊，咱对上生分上无经验的，拢真大惊吓，对不对？啊，这耶稣独独伊对死人中国活，伊真正拍破鬼门关。为着咱得到这个死亡甲活命的锁匙，伊搁来交互咱，所以咱有这种的活命。所以照圣经教示讲啥呢？讲咱这个死迄天，对基督徒来讲是啥？是随时互人互风带去到咱的主的面头前。这随时即时的意思是讲啥？这个海底报啊，开写这个即时随时啊，两边，这台湾那个两边吼，两边就是迄个马啊，用个鞭咧拍马啊，要紧啊，啊拍了了，啊跳一个，我两边一直拍，意思讲，这个国语讲立刻啦，即时。先讲两边呢，咱就是伊就海底报话，你有在咧讲两种的错误。这个是天主教的错误，叫做连业啦，意思讲，你这个信耶稣的人，虽然耶稣为你来死，也保护洗清你的罪，但是你受洗了后，你阁有一大堆罪嘛，对不对？请问你受洗了后，你有犯罪无？有啊！啊，万一你若要死进前，啊，你叫神父带你抹油来认罪，你若认无清呢？干嘛我当认得清？你应该做的无做，无应该做的去颠倒去做，你的脑海中有歹的意念啊，喙齿有了，你敢我当认得清？所以天主讲，你若认无清，你就爱落地狱，无啦，你去落迄个炼狱啦。所以你当然炼狱内底，当然炼啊，所以咱在信耶稣的人，咱就爱打上帝献。弥撒就是打上帝献祭，啊，打你赎你的罪，这是天主教迄个。哦，我较早我有好朋友天主教，我一家咧破病啊，扫袂停啊。伊就讲，但牧师傅，我真听你哦，我为着你吼，我来献3场的迄个弥撒呢，献3场弥撒啦，就替我做功德就对啦。啊，这所以天主教我呢，讲你伫遐练，所以你的父母，你的迄个啥我亲戚伫遐练，哇！所以你得爱啥？你得爱求上帝怜悯，啊，得爱为因代祷。这种的讲法，其实是真正对耶稣基督救恩的侮辱。咱顶礼拜有讲过啊，讲耶稣基督是洗清咱一切罪，我信罪得到赦免，是这个咱若是上帝是光。咱若甲上帝交陪，行伫因光的中间，伊的囝耶稣基督就洗清咱一切的罪，包括咱未认的罪，这是咱顶礼拜讲过啊。所以
这灵界无必要，因为照着耶稣基督的救恩，唔免咱人搁在这上面好功德，所以这个天主教这个部分，咱就无法当相信。第一部分就是讲，现在开始讲两边呢，因为教会真侪人讲啥？讲你也知影吼，恁这个你的许多人过往，伊的身体、伊的身躯，伊困伫阴间，了解吼？等耶稣基督来救恩，所以伊的灵魂拢困伫遐，困伫遐啦，在困遐啦。啊，请问圣经有安尼讲无？有讲迄个信徒的死亡是困去无？有啦，对不对？哦，有讲真多啊，讲死已经困去啊，啊困去啊了咧，所以基督徒就是困伫梦内面，啊灵魂拢困伫遐，等耶稣基督来救恩，啊所以咧肉体伫遐，这种的困眠的讲法。圣经确实有安尼讲，但是请注意，这困眠的讲法，唔是讲人的灵魂困去哦。来，请问诶，这个耶稣定十字架的时阵，伊正手边有一个强盗，讲主啊，你的国临到的时，请你纪念我，有安尼讲无？有安祈祷，祈祷是耶稣讲，我实甲你讲，你即时啦，现在啦，随你即时教我点伫龙内面，安了解吼？所以人伫死了后，咱灵魂随风带去到耶稣基督遐。咱拄啊读的迄个圣经的经节内底，嘛真清楚安尼讲，迄列撒罗一死了后，伊的灵魂到底，伊到阿伯拉罕的怀抱的中间。啊，佮讲到迄个保罗先生讲啥？保罗先生讲，我是伫两难的中间，我真爱去甲基督三甲比例，迄是不知较好。所以，连保罗先生讲，我若死的时，我的灵魂随时到耶稣遐，毋是困去啦，安了解吼？所以，一个人若一死了后，咱毋通搁踮遐烦恼，踮遐迄落，所以吼，我较早未信耶稣的时候，讲哦，耶稣到死无人哭。佮死无人好，也莫好，也无爱好，啊！所以我迄阵带一个信主了，阮小弟来讲，啊，牧师啊，你也无看灵魂啊！啊，我恁兜找无新主牌啊，迄新主牌我摕掉去啊！啊，也无迄落，啊，落尾摕一个基督是我家之主啦。讲牧师啊，你来引魂引来遮啦，我三顿来出拜啦。讲信耶稣毋免啊，伊灵魂互耶稣带去到天顶啊，伫遐真极其的安稳，享受上帝永远的福气。无毋免搁伫遐啦，毋免搁互迄个回乡台看你西风啦，啊，迄道士台带伊到迄落引起迄落奈何桥啦，免迄啦，啊，搁厝内引来厝踮遐都无啦，啊，灵魂咧到上帝遐去啊，啊，讲无啦，三魂七魄，啊，三条灵魂咧，啊，伫耶稣基督甲一条尔啦，带拢做去啊啦，啊，免搁讲啊，去到天顶啊，搁300年，搁等下拢无迄啦，无啦，永远活命啦，拢下安尼哦，讲安尼就对啦。咱所以了解无？所以毋是困去，是灵魂即时风带到耶稣基督遐，啊，所以基督教咧就无咧搁咧做功德啊啦。安了解吼？啊，若无天主教那做功德偌好诶，你知无？对不对？啊，若准讲，若我是做主教，我人下面讲哦，恁讲啊，哦，迄当时拍某，拍恁妈，拍差不多，我一直做，啊。伊吼，伫迄落安怎？啊，伊甲我托梦呢？啊，咱好那个上帝啊，哦，就找新妇来啊，奉献钱啊，就在迄落。啊，有这个下罪吼，变做啥？变做买卖啦。啊，无啦，耶稣基督完全了。安尼了解了的是，咱搁再来修这项代志。然后耶稣要叫咱的身体搁活，好来，这身体搁活意思讲，咱的灵魂到上帝遐得到安稳。得到安息，无搁再有病痛，无搁再有目屎，无搁再有哀痛，拢总无啊！啊，伫遐得到真正安息的时阵，但是咱的肉体休烂去，休烂了后，耶稣基督来为天顶搁来降临的时阵，所有这的肉体休烂，会在身体了歹，会在得好，搁甲灵魂搁合作的，这是圣经安尼讲的。
啊，这是圣经安尼讲，有人讲哈，啊，有的人都小可富裕啊咧，对不对？啊，土压压，较有法度啊，安尼，较有可能。啊，有的用压伫海里呢，啊，有伫海里迄个死哩的，啊，有地动去陷咧，啊，台底下咧找拢无啊，连尸体也找无。但是圣经有讲到安尼，这个有讲到啥？讲到这个启示录的时阵，伊讲到讲到耶稣过来的时阵，连海内面也交出死伫中间的人，所有拢有人恢复。啊，就讲啊，这边哪是？其实真简单啊，上帝当对无创造有，对不对？上帝对无当创造有啊。当然，上帝的大权能伊是创造主嘛，所以这无问题，这无任何问题。咱即摆想要来想的，就上帝是怎要叫咱肉体过活？这肉体过活其实是在讲到咱基督教甲这个希腊神学、甲希腊哲学、甲这个佛教拢无共的。是怎讲呢？佛教对身体吼，当作讲歹讲叫臭皮囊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会休烂尔。但是上帝过活启示咱，上帝并无厌恶身体。伊并无反对物质，因为上帝是创造宇宙万物所有物质、甲动物、甲人，所以上帝疼世间人 cosmos， 包括动物，包括全世界这个环境，上帝疼咱，当伊的独生囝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间的时阵，伊是一个有身躯的人，而且伊嘛借着灵者来养饲的身躯。对不对？啊，伊嘛找伫这个，伊用这个身躯伫这个世间来报道、宣导、来做好代，所以伊做伫世间做工，传道伫十字架顶，伊嘛受到身体的折磨，伊用鞭拍，伊用刮伊的面，吼，刮伊的面啊，吼，刮。毋是巴啦，是刮啦，吼！侮辱的，迄落红刮伊的面，红顶是物价啊？伊迄个血瓶，用枪来插落，伊亲身用伊的身躯来担当咱的罪。伊死了后，伊的身体嘛去用安置伫这个坟墓的中间。第3日，伊对死人中国话是带着伊的身躯，伊上天，伊的身躯上天。啊！伊要搁来时，伊嘛是带着伊身体来成全所有人的救恩。换一句话讲，这个身体甲物质是上帝所创造的，是耶稣基督所托住的，是耶稣基督所救赎的。所以要更新呢，虽往犯罪甲堕落，嘛是上帝所创造、上帝所喜爱、所疼痛的。安了解吼？所以上帝从来要救咱的身躯。所以咱袂使讲啊，咱这身躯无路用啦，无效啦，啊，这灵魂较重要啦。有一种人足熟练的，对不对？足熟练的。我迄阵伫咧中大咧教册，我讲，请问个食饭熟练啊，无熟练？迄新学生30几岁，我讲，迄食饭无熟练。啊，我讲啊，若养饲圣神的殿呢？因为我迄熟练。我讲食饭甲养饲圣神的殿唔共款，讲法不共尔，是不是安尼？所以，咱就是有这个身躯，咱才能做工。咱就是这个身体，咱较有当啥？无论手做的工，也是嘴安慰人、祝福人，拢总要有身体甲身躯。所以耶稣基督要救咱的灵魂，嘛是包括要救咱的身躯，要救咱的身躯。所以肉体的过活，这是真正的奥秘。遐个互小气的，遐个互怕歹的，甚至骨头、身躯拢看袂到的，拢要过活。拢要过活，所以毋是讲死无煞，所有人要过活，要来受审判。啊，所以上帝囝儿会过活，但是遐未信主的人呢？遐未信主的人，伊啥？因嘛要过活，但是因过活是受到上帝公开的定罪，了后伊的身体甲伊的灵魂，拢永远留伫地狱，是永死的黑暗。伫上帝震怒的中间，所以迄是真正的恐怖。换一句话讲，咱真正爱谦卑，咱会当
伫含耶稣基督做伙，毋是咱的好所行，毋是咱好积德，是耶稣基督的恩典。所以咱应该着要用这白白恩典来分互人，啊，搁在伫这个世间有这辛苦的时，好好来做工。第二项来讲身体的割瓦，身体的割瓦吼，有的人讲袂相信，啊，真简单啦吼，咱到时对死人中割瓦，因为上帝要拯救咱灵魂甲咱的身体，啊，即马现在上帝就是看过咱的身体，咱就要保重咱的身体，但是呢，唔通来误会咱的身躯，因为咱身躯是圣神的殿，但是咱的身躯哪是用啥？那是用一个永久的布皮啦，电袂调啦，气啦强要散去啦，电管会漏水啦，哦，足侪人足侪麻烦的。那所以愈来愈老，尤其咱若老的时候，咱会感觉讲哇，咱的身躯真正愈来愈败落，愈来愈破旧，所以真正艰苦。啊，所以对死人中割瓦意思是啥？身体割瓦是啥？那亲像我有一台好罗的车呢，安尼好，啊，驶起来奇奇怪怪，全规台车拢响，啊，嘟喇叭袂响，哦，种车无，哦，奇奇怪怪咧，对不对？我迄阵来讲笑吼，若要上架了咧吼，一去2、3里，啊，迄落咧，一去2、3里啦，抛锚4、5次，啊，修理6、7回，啊，8、9、10人推。哦，啊，这个问题，啊，我感觉啊，这个车无多，哦，机器啊，我规气阵杀去对咧，杀去车场，来养的，养了转养了迄铁啊，养了啊，玻璃拍养了时，佮会当佮再订做一台袂？用这用这原料咱佮订做一台袂？会袂？会啦，啊，请问做出来这车是毋是含我的共车共款？啊，无咱共款对不对？啊，但是咧无共。变做一个新的，所以咱对死人中我就是安尼，咱搁再要甲基督同款迄种的身躯，迄时咱的身躯就无任何的病痛，无任何病痛，无任何的衰微，甚至咱的内面内外拢一换新。换新的意思就是讲，咱迄时咱就无再有软假，无搁再败坏，无搁再有歹念头。全部变做一个新创造人，亲像基督的身躯遐尼阳光。所以拄啊读的圣经哦，《哥林多前书》第15章，讲到这会朽烂变做未朽烂，意思咱身体拢变做真正非常的勇健，迄个软正的变做勇健的，迄个血气的变做是属灵的，是讲做心灵的形体。所以那像啥呢？那就伊就讲到3种的譬如啦，讲像咱咧亚经济安尼啦，亚经济，咱知影亚咧是豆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亚咧是切啊，啊若孵出来咧，亚咧是切子啦，啊孵出来是规丛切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亚咧是一个经济出来变做啥？变做花球啊，所以这个花球甲经济无共，就是安尼。所以伊唔但是要咱改装。毋是要咱好连姜个收等下咧破洞落个收个补的，毋是。上帝是一个新创造主，所以要咱换新变成一个新的身躯，材料同款，但是咧完全变做换新的。所以吼，咱即时咱爱好好保养咱的身躯，要加做上帝利用。但是咱若是肉体若是真正失丧，咱嘛真正有欢喜，因为咱随时要见耶稣基督，咱迄就是佮看到你的时，一定是一个恩光的。咱来讲第3项，甲耶稣基督同款得到恩光，同款得到荣耀。咱这个海底的问答讲啥呢？讲第7死了，唔打紧咱灵魂。啊，搁再叫啥？练咱的身躯，练咱的唔打紧，练咱的身躯。啊，搁再哦，讲到这个，所以第3就是讲，咱唔是叫是咱死了哦，红接到耶稣基督遐，那亲像就将死亡拍败，按着煞，唔是。这时咱的上帝要互咱的阳光非常的大。伫这个腓立比书讲啥？讲伊要就将迄个
互万米归服伫家己的大官灵，要自从咱这卑贱的身躯改变形状，甲耶稣基督同款。哇！所以咧，咱知影耶稣基督对死人中国活了，变做一个真阳光。咱伫天顶也同款，所以咱用耶稣基督做咱的三宝路，伊割我，咱嘛要割我；伊变做袂朽烂，咱也变做袂朽烂。所以请注意吼，这个道教只有在求啥？求这个终生不老，对不对？终生不老就是咱的身躯，爱继续活咧。所以这个道教拢练啥？练气、练丹、练气、练丹。这练气，所以西方练气术啊，练气，都呼吸啦，练气，啊不就练丹，啊不就练宝，拢这身体呢。啊这个儒教咧，讲强调讲哦，三不朽，你得爱立德、立功、立言，啊，拢讲到这。啊，那佛教咧，佛教伊就讲到到西方的时阵，怎啊？袂啥，不生不死不老，去到咧迄个境界。其实咧，这个境界伫耶稣基督内面，拢总得到。因为你道教这种的这个未朽，这种的迄落变做伫基督内面，变做是一个永远的活命。这咱后礼拜会讲。所以教是三项所有的宗教上水要追求的，拢总是因家己咧练，但是家己咧修，家己咧做，但是耶稣基督替咱拢完全得到。哇！所以真欢喜。所以保罗讲到上帝改变咱身躯，伊讲啥？伫朽烂的中间静落，变做伫迄个未朽烂的中间割我，伫卑贱的中间静落，伫阳光的中间割我，伫软正的中间静落，伫勇壮的中间割我。所以割我的身躯是和咱以前的身躯同款，各无同款。偏一个身躯是同款，但是变做一个阳光的身体。所以这是一个真大的奥秘。所以保罗伫这个割我了后讲啥？讲亲爱的兄弟啊，亲爱的兄弟当然包括姊妹啦。既然这个罪的关系就是死的这个这个毒狗啊，咱狗去搞完死这已经完全死死哩，互这个割我来吞灭。所以咱得爱啥？咱得常常尽力来做主的工。所以肉体的割我就是讲，咱伫这个地面上所做的主的工，用信心、用疼心、用仰望，所做的工拢无归伫空，拢要带到耶稣基督的上帝国内面。哇，这有够会好呢，对不对？我迄阵大个学生讲恁吼莫定踮遐底算这个手机啊，无啥效啦。你是毋是咱用这个时间甲这个金钱欠咧来拼？我就来讲，请问诶，你一日拿1000块互我，你一日1000块互我，互我大学4年，你一日1000块，你一个互我3万，一年我36万，你4年我144万。啊，你若毕业不了，我一日互你6000块，你买无？一日互你6000块，一个月才18万，啊，一年偌济216万。啊，你互你领40年，你买无？你学生讲无爱。我讲你实在是不要想呢。啊，咱基督徒嘛要想，咱这个世间你偌拍拼，你的权力、你的名誉、你的什么去了？好，我谈迄伫台北南遐一寡人咧做伙，个查甫人去讲讲什么桃园咧接运伊去的啦，啊什么对迄大老少伊包的啦，我拢在笑啊，大家乒乓者啦。但是伫耶稣基督内面，你能得到啥？无啊！啊，但是咧，咱圣经讲啥？耶稣基督讲，这个最后的审判，你若互一个喙呆人互伊啉食，啊，枵饿的互伊食，喙呆互伊水啉，啊，你伫这智慧学身上做的，你到耶稣基督内面，你会当得到哇足八足，得到足的迄落。所以真正这个，你若把主节
奉献哦，你若奉献100块，伊来写讲哇，感谢你，你是这个大德啊，变做啥？福慧双修，见福禅。伊个见福禅哦，伊这拢虚虚的，安怎讲呢？送看会到，但是咱呢，咱是有上帝话呢，记伫遐呢。啊，耶稣是真正对世人中国话呢，迄字头有字，字尾嘛有名呢。啊，所以咱做的无规日空空呢。所以到时来到耶稣基督遐，到我的孙，哇！迄当时我看，哦，真侪人都会发主啊，对不对？我迄当时我也真后悔，我迄阵较拍拼啦，较为着上帝做工啦。啊，有人讲哈安尼哦，啊，毋着大家爱拼才会赢咧，毋是安尼啦。你若有迄个你若有这个上帝，互你5000两银的运数，你趁5000两，啊，你这有2000两的运数，你趁2000两。伫上帝眼光内底，拢总偏偏是你实在是一个美善、搁尽忠的萝卜，所以咱毋是向人比拼，所以咱家己拢会当，因为咱拢要对世人中国话，所以这个咱信肉体国话，咱就知影讲哦，这是足严重的。上帝毋但是咱批判个，咱将来个遮大的福分，咱三个来祈祷。主，阮感谢你，你毋但是赦免阮的罪，你也要搁互阮将来阮的身躯会当换新变做一个阳光的身躯。迄时阮的身躯甲你同款，遐尼阳光，而且阮伫地上所做的工，你一项一项拢要纪念，你一项一项要当报赏。主啊，阮感谢你，你毋但是互阮恩典。下罪恩典，互阮活命恩典，你搁再互阮会当甲你三甲徛起，享受你的疼痛，搁再含你三甲做王，遮尔阳光的尊贵的地位，阮感谢你。求主你就将这个拍开阮心内目睭，互阮能看到遮尔阳光美妙的救恩，互阮能通欢喜。主啊，求你也帮助阮，阮也到这个。要到死亡的时，互阮对这个肉体的国话有真正的确信，有真正的愿望，互阮无惊吓，互阮有真正的平安，互阮就用这种的信用来交代阮的事实，交代阮的亲戚朋友，互阮较侪人偏偏得到这种福气。阮安尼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